好，今天这一集是回答小老弟的问题哈，关于这个 iPhone 17，他说收到了哈，那他发现说在晃动的时候会有声音在这边产生，那我实际的测试呢也会哈，给你们听哈。很像那个按钮啦，我觉得是它按钮还是里面零件的声音。然后这个是我的 iPhone 16 Pro Max 啊，在晃动也有声音啊。但是我觉得很轻微啦，我建议你这个不用去理它啦，因为你平时你不会这样晃动啊。我平时这样晃动是没有声音的，是用力的晃动才有那个咔咔咔咔的声音。对啊，我建议你也不要常去晃动，因为它的那个相机模组是不是有一个防震的装置啊？听说好像那个防震装置是不是你们有些人就装那个支架用在摩托车上，一直撞，相机的那个稳定的是不是就坏掉？所以我建议不要刻意去晃它啊。对啊，那像我在官网买的话，我如果不满意，我在14天内我都可以无条件可以退掉啊。所以我是建议说，如果你真的没有办法，你就是退掉再换。但是你退掉再换，你可能下一批又要等很久，它现在卖到都缺货嘛。另外就是说，你们其实也可以去检查说这个相机的这个按钮是不是有平整啊？因为有一些小老弟对这个都很龟毛哦，就是说，到底是哪一个按键是比较高，哪一个比较低？哦，那像我是比较没有那么吹毛求疵啊，但是就是你可以先买来的时候去测它的按钮啦，各方面跟它一些功能啊，还有的是这个摄影的功能有没有怪怪的，好，还有喇叭的声音是不是有破的，哦，这个都是我们一开始验机的时候会去做的事情啊。另外就是里面有没有入尘，哦，相机的这个镜头里面有没有灰尘，机身有没有一些刮损。那我自己现在这样使用1-2天了嘛，我用起来是都没有任何的问题啊，非常好。那至于你说这个声音的话，因为我们装保护壳的时候，即使在晃的时候，保护壳也是会有声音呐。那即使前期的时候，我没有办法接受说那个保护壳有那咔咔咔的声音很大声。可是后来我会发现，因为它要做独立的按键，它如果要越好按的话，它的那个周遭可能会有一点缝。所以后来的手机壳，它的按钮会有一些声音，那个我也都可以忍受了。我是认为像这种很轻微的就忽略啦，你应该更要去在意的是说这个萤幕里面到底有没有灰尘或亮点坏掉的，或者是相机有什么坏掉，功能有没有坏掉。那至于这个很轻微的声音，我也不想要再去晃了，我怕等下里面坏掉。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很轻微的，那我也有，但是我不会去退了，对。我就这样子把它用一用，然后虽然说14天可以免费这样子退换嘛，那其实苹果也有保固1年啦。你在这1年内，你也许用到最后一天，保固最后前几天，你再问那个官方说，我觉得里面有声音，看他会不会再换一个整新机给你，这样也是一个方法。那如果你真的受不了，就是那14天内，你这阵子就先把它去玩一玩，再退换掉这样子。好，那今天这一集就到这咯，希望对你会有帮助。